你知道除了万代之外，有多少 QQ 厂出过真骨雕空我吗？答案可以是5，也可以是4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按时间顺序来看一下每个厂子出的第一款真骨雕空我。首先，第一个是雷杰多、亏水和 WD 出的这一个生化全能形态。这两个厂子第一款都是这一个，而且呢是同一套模具，所以说你可以说是有5个厂子，也可以说是4个。雷杰多、亏水是19年4月 ，WD 是22年5月份出的。我手头上的这一个是 WD 的，比雷杰多的关节要紧实了很多。19年的贫困和关节根本没有办法看，刚到手的时候浑身的关节都是没有插到底的，需要自己去缩一下。脚踝处的这个金色装甲呢是前后装反了，当时就很有意思，有很多在鱼上代工的，就是说 QQ 空我的脚踝部的装甲修复25块钱，离谱。腿上的黑色很脏，而且呢有很多的划痕，有的地方很油，有的地方是消光质感。然后就是复眼里面有一个空洞，需要自己拆开头之后给它重新涂上一层银漆盖住那一个空洞。关键手感方面呢，就是肩部特别的烂，脚踝处用的是毫无阻尼感可言。它的配置方面呢是和万代的一致的。出了全能升华之后，雷杰多、亏损又继续出了精益全能和救济空我2个形态。WD 手里肯定有模具嘛，所以说继续出了这2款，然后又自行开模出了泰坦以及这一个升华救济形态。按出货顺序 ，WD 的是数字一个比一个烂，然后就是同样是22年5月份，精雕出了一个救济空我。盒子的图案是真骨雕同款，但是包装方式完全不一样，多了一个收纳盒，里面有支架，还有替换手型。可以看到头雕是重新开模的，嘴角锐利了很多，复眼没问题，就是它这一个头角呢，可以看到是太短了，2个矮的还没有中间那一个高。最离谱的是，它竟然还在头角后面偷胶了，而且它浑身的关节呢都是魔改的，特别是在于肩胛、手腕以及它的胯部关节呢是阉割的最离谱的，影响可动了。那些看不到的地方呢，转轴关节都给你阉割掉了。胯部直接没有装打的转轴关节，所以说特别松，也不好修复。身上的关节烂的还不如 WD， 这玩意儿108素质没有这么好，大家现在不要高追，真的不值当的。这是我修掉了浑身特别多的逆天飞边，然后喷了消光之后的效果，本来是特别油腻，而且大臂还一碰就掉。然后是23年8月份新精雕出了这一个全能空我50周年版，2个精雕是不一样的，老精雕是会带灯的，新精雕是不会带灯的。配置和万代是一样的，但是配色方面呢是改成了更好看的小野式版。这玩意儿上个星期没修复直接再版了，根本没有必要评测，对吧？结果呢，天天都有人催我去测这玩意儿，甚至都有人不知道这个叫啥就让我去评测，说这玩意儿是叫红金空我。红金指的是升华全能，而黑金指的是精益全能。这玩意儿出版的数字还好，也就是头角应该是因为有水口打磨过的原因，所以说很粗糙。然后就是肩膀还有大臂根的关节特别的紧，需要抹一下润滑油。然后就是左大腿根处呢有特别逆天的飞边，需要打磨一下。最后就是大同在去年12月份出了这一个精益全能空我，包装的样式和万代的完全一样，但是呢它的图案呢是自己重新设计的。现在4个月过去了，大同没有继续出空我，而是又重新做 W 了。亏我期待了这么久，毕竟大同的这一个除了头之外都还行。胯部也是魔改成了大家更能接受的防穿帮关节，可以看到它的鼻之间是平的，这个倒是挺还原皮套的，只不过呢是够不到嘴巴，做的实在是太短了，然后就复眼的这细节开的完全不对。漆面和开模精致程度是没得说的，毕竟是大通嘛，一分钱一分货，素质比其他的几个厂要好了太多。配置方面比万代多了一个点赞手，不过关节手感方面呢，反而是新精雕是做的最好的。把它的肩膀还有大臂根抹了润滑油之后呢，浑身阻尼感是特别舒服的那种。哦对，新精雕还出过一个出生空我，大通和老精雕就只有1款。那关节最烂的就不用说喽，就是这一个浑身阉割关节的老精雕。涂装最烂的就是 WD， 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你看一下这一个红色的胸甲，真的是塑料感十足呀。手腕的宝石呢都是用的涂装，而这一个新精雕的脚腕呢可以看到是用的透明件还原的，而别的脚腕呢都是用的涂装。新精雕这是不修模直接再版嘛，也就是数字品控会退步一些，没有其他的区别了。结果前2天还是有人说得测，因为它多了一个50周年地台。我真的是无话可说了。因为空我简单，所以说数字很难翻车，但是头呢都有问题。大通就是鼻子短，复眼做的是又不还原又丑。新精雕就是打磨痕迹太难受了，鼻子也是太短。复眼呢倒是最好看，只不过太暗了。WD 的复眼看着像是猫泡泡的西瓜汁，它的鼻子呢短也就算了，结果呢还搞了一个8字胡的细节，是怎么回事？好的，以上就是所有国产 KO 厂做的第一个真骨雕空我的情况了。选择很多，不过还是要支持正版的。虽然最新的那一个泥巴空我万代卖到了13000日元。